来看台东县的国际热气球嘉年华会，嘛受到天气的影响，7月初5起过到达，原本的活动有12天拢取消。业者是讲今年应该减少3成营收，所以嘛建议县政府把嘉年华会延长1礼拜才结束。台东县国际热气球嘉年华会7月初5开幕了后，安排5场夜间公交秀，结果取消3场，昨真不简单要举办第2场，搁落去大雨，无热气球也看袂到无人机表演，现场来了6000多名游客，只会当伫雨中欣赏歌舞表演。官府表示，今年虽然有哆啦 A 梦的名称热气球，也毋过连续风台甲西南气流带来的大雨甲雷公死呐，伫安全的考量之下，热气球有12日无法度顺利点球，取消表演。难得的回忆，头发都乱了。我们总共取消了17个场次，共影响了12天。那所有的活动呢，我们许多的热气球光吊活动都改到了今年下半，就是8月份开始继续举办。台东县规年冬天的观光，都靠热气球带来人潮，也毋过雨一直落，毋但是看袂到热气球，连带各地景点人潮也降，游客拢取消行程，可能是热气球活动开办以来上惨淡的一年。旅行社业者略算，今年休落的营业额可能会比往年落3成左右。就像7月6号，我们一天就取消8个团体，那后面的部分里面来讲，这持续的部分都在取消。即卖已经进入8月的休落尾啊，热气球嘉年华会也只举办到8月底。旅行社业者建议县政府会当搁互活动延1礼拜，减少损失。官府表示，因为甲哆啦 A 梦厂商已经订好顶演时程合约，官府会搁甲业者协商，敢会当搁延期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